巴嫩当地时间周二下午，传呼机大爆炸引发的伤情仍在不断创新高。那么您对此有何特别观察？好的，主持人，那这是可以载入到国际冲突与军情攻击史的一个血腥恐怖战例。那么可以说让全球军情界人士都会倒吸一口冷气。那么这也是利用最先进的技术手段来完全掌控所谓的低端装备，发动了一场规模空前、战损惊人的奇特战例。它的杀伤力甚至已经不亚于常规的战士了。还有人说这是恍若007谍战片的惊悚场景走进了现实。那么当传呼机成为炸弹，有人的手臂被当场炸飞，有人面部被炸，有人在驾驶摩托车时突然栽落，还一度被误认为是中弹倒地。但是呢，请注意，谍战片中的惊险爆炸，在现实中它被重复了几千回，几乎是在同一个时间窗口，在黎巴嫩、在叙利亚以及伊朗3国范围内同步炸响。所以这一次大规模的这个爆炸的规模、范围与强度可以说都创下了空前的记录。大卫·肯尼迪曾经在美国国安会做过情报分析师，他周三在接受 CNN 采访时就承认，这是他此生所仅见的规模最大，也是协同度最高的袭击。它的实施的复杂程度远超想象，而对攻击目标、供应链乃至整个内部体系的渗透与控制程度呢，可以说更是到了让人心惊肉跳的地步。也因此，美国知名专栏作家伊格纳修斯最新在《华盛顿邮报》中就撰文警告，这次超大规模的传呼机攻击不仅让黎巴嫩真主党及其武装遭受重创，就军事层面而言，它很可能也在揭示网络战的一个最新的高危方向。任何所谓智能装备，它的电路板操控系统一旦被敌方渗透掌控，就可能变身为作战工具。伊格纳修斯就称，此前以军曾经以所谓的阵网电脑病毒打响网络战的第一枪，成功突入伊朗的内坦兹核项目，令他的这个离心机系统完全失控，过热自毁。而最新的攻击就表明，当互联网走向万物互联的物联网时代，那么作为联网设备的手机、冰箱、电视、新能源车等等等等，这些都可能会像传呼机那样沦为被操控、被改造乃至被远程引爆的武器。因此对这一场史无前例的传呼机大爆炸攻击案，必须要高度的重视、深入的分析，尤其攻击它所带来的一系列的紧迫追问，国际社会尤其需要正视并且来作答。那么在您看来，传呼机爆炸攻击案带来了哪些紧迫追问？对于外部世界，第一个追问一定都会是：为什么会是传呼机呢？它怎么就成了致命武器呢？可能不少00后都不知传呼机是什么东西。作为上世纪90年代风行一时的通讯工具，传呼机又称 BP 机，早已经退出日常生活多年了。但是呢，实际上它作为特种设备，目前在军事安全领域仍然是广泛应用。黎巴嫩真主党领导人纳斯鲁拉2月间就曾经专门发表讲话，他告诫真主党的成员要停用手机，因为呢，这种犹如氧气一般的存在，它已经沦为以色列的定位与追踪工具。他甚至举例说，不知道以色列特工在哪里的话，你就看看口袋里的手机吧。所以不但真主党成员要停用手机，妻儿们也要停用。而黎巴嫩真主党它的一个主要对策就是系统订购军用传呼机，以逃避所谓的定位追踪。那么传呼机它又是如何成为攻击炸弹的呢？最初曾经有推测说爆炸可能是因为锂电池过热引发，但是呢，这一可能性被技术专家排除了。锂电池热到爆，必然会让呼机热到人手难握、口袋难放的地步。因此呢，更大的一个可能性是黎巴嫩真主党的物料供应网络被渗透，而且是从硬件到软件的双重渗透。那么就硬件而言，新购的这个传呼机很可能被提前植入了军用的高爆炸药。《纽约时报》就引述2个匿名官员爆料称，炸药的剂量可能是1到2盎司之间，也就是30-40克。而所谓的爆炸引信，很可能是由系统指令发布特定信息所触发引爆的。有未经证实的消息就称，周二当地时间下午3点多，黎巴嫩真主党成员的呼机都接到了所谓的高层传呼指令，很多人是在拿着呼机读信息时发生爆炸的。那么这也导致致伤、致残率特别高。
据称呢，伊朗驻黎巴嫩大使他的呼机也发生爆炸了，他已经送院治疗，甚至有消息称这位大使很可能也要摘除一个眼球。所以啊，这个传呼机攻击，它的吊诡之处就在于选择低端的通信设备本来是基于保密的考量，但是没想到整个系统是完全不设防的，几乎是全链条的崩溃沦陷。有爆料就称，黎巴嫩真主党这一轮采购的传呼机大概是在3000台左右。昨天下午，黎巴嫩真主党方面已经紧急通知，要求立即扔掉还没有爆炸的呼机。但是呢，黎方被渗透的仅限于这些设备吗？为什么又会在叙利亚以及伊朗同步爆炸呢？伊朗驻黎巴嫩大使使用的呼机是否也在黎巴嫩真主党的最新采购的传呼机之列呢？攻击者对传呼系统它的网络操控程度又到了什么样的一种危险程度呢？但是啊，其实呢，在我看来，较之追问这些传呼机大爆炸攻击的技术细节，另一个追问实际上来得更加紧迫，甚至更加关键。如此规模、如此惨烈的爆炸攻击，属不属于战争行为呢？既然美国大咖们都在公开讨论万物互联时代，互联万物的武器化、军事化的这种前景，这一追问尤其需要国际社会来正视，并且来亮明立场。以方并未认账，但黎真主党直指以色列发动大规模攻击，并扬言报复。那您是如何来看事态的后续反应？中东会爆发全面战争吗？对这种由军情部门主导发动的海外攻击行动，以色列从来都不会主动认账的。但是呢，现在不仅是作为受害者的黎巴嫩真主党，外部世界也都在认定有动机、也有这个能力搞袭击的，唯有以色列人。而且呢，就这次呼机大爆炸的袭击而言，它也具有以色列军情部门海外行动的各种特征。今天啊，美联社刊播了一条背景长电稿，揭露以色列在海外策动像类似传呼机大爆炸这类复杂攻击的漫长的黑历史。最早行动甚至追溯到遥远的1973年，以军特种兵当年在贝鲁特展开针对巴解组织领导人的连串的暗杀行动，以报复前一年11名以色列运动员在慕尼黑奥运村遭绑遇害。斯皮尔伯格导演的好莱坞大片《慕尼黑》对此呢有详尽的描述。4年前，伊朗首席核科学家兼副防长法赫里扎德在德黑兰郊外遇刺。情报人士普遍认定，以色列安全机构辛贝特通过人造卫星操控引爆攻击性的人工智能机器人得手。但是呢，在我看来，无论是从规模、强度乃至全程的这个渗透度来看，这一起传呼机的系统攻击都堪称是以色列军情部门海外行动之最。那么就后续反应，传呼机爆炸攻击必然会是一连串的事件，将会对中东局势带来连续的冲击。首当其冲的当然是拜登所谓中东和平计划。该计划现在无论在加沙就停止军事冲突与释放人质，或者是在黎以边境方向，都是在遭遇全面的挫败。就在呼机爆炸攻击的前一天，美国中东问题特使刚刚在以色列和防长加兰特会晤，以方会后发表声明称，以理谈判的期限已过，以方将会更倾向采用军事解决。以色列内阁也已经通过相关决议，规划要将以黎边境的数万边民全数回撤。那么其次就是中东大规模的军事冲突会不会再度升级引爆之问。同样追问，在伊朗驻叙利亚使馆馆舍爆炸遇袭，伊朗对以色列本土发起报复性攻击，以及哈马斯领导人哈尼耶在伊朗首都德黑兰被炸身亡，乃至黎巴嫩真主党武装司令在贝鲁特遭以色列空袭身亡之后，都曾经被各方热议。但是呢，我们从过往的事态发展来看，更大规模的全面的军事冲突并没有升级，恐怕这次呢也是难有例外的。现实就是这么残酷，以色列以这样一种格外血腥、毫无底线的攻击，掀开了自身近乎碾压式的、不对称的、渗透式的攻击力之一角。当然了，以军这样一种不计成本、不惜代价的疯狂攻击，全然是以彻底绑架中东和平为代价。内塔尼亚胡已经沦为不折不扣的战争狂人。那么现在的问题就是，摁住内塔尼亚胡，摁住以色列，拜登总统可以做什么？美国可以做什么？世界又能够做什么？